两个赞。赞啊，就我呀。哎，我呀。抓起活跳跳海鲜，品头论足，活动力饱满度细细观察，每周都亲自到现场看看货源，确保品质。因为食材的新鲜度、肥美度是左右料理美味的关键因素。波士顿龙虾踏上热烫烫铁板，沸腾汤汁不断窜出气泡，烧的龙虾红彤彤，面红的可爱。师傅透过焖蒸手法完整保留食材鲜汁，虾肉饱满，虾脑精华浓郁诱人，壳与肉心情一波完美分离，肉质弹牙有咬劲，浓浓海味与甜味温柔交织。优雅的铁板烧料理不止尝鲜，还得靠精致工序。新鲜鸡蛋搓出一个小洞，小剪刀轻轻揉揉，慢慢剪开蛋壳。师傅还得细心修剪，让开口平滑整齐。取出来的鸡蛋搅打，倒入鲜奶油拌匀，鲜黄色逐渐转成唯美鹅黄色。还得过滤去除小泡泡，慢慢倒进蛋壳模具里头，放上特殊器具慢慢蒸熟，最后霸气摆上一匙鱼子酱，看来小巧又不失精致。蒸蛋滑嫩，质地神似布丁，搭配上浓郁鱼子酱，还有细致绵密的鹅肝，丰美多汁，在口腔中慢慢回荡。油花分布均匀的和牛肉，趁着粉嫩粉嫩半生熟，师傅缓缓一个卷折，轻轻化开，每一个动作熟稔而完美。十几岁就开始钻研铁板料理，老板范凯辰功夫了得。2006年搭上中国起飞的顺风车，25岁就到对岸担任大厨。男人最怕三件事嘛：第一，少年得志；第二，中年失业；第三，临老入花丛。那我个人就犯了第一样，年轻的时候赚很多钱，可是不懂得珍惜跟保留下来，所以赚得多自然也就花得多。高收入让他花钱不手软，加上大手笔投资餐厅，却遭股东恶意增资。5年来赚来的大笔积蓄打水漂，两手空空，黯然回台，顶下巷弄内早餐店店面，沿用煎台重回第一线，再出发。鸡皮酥脆，肉嫩多汁，搭配蒜片，简单调味却散发不凡滋味。香煎鸡排让范凯辰重新 PK。一年就能卖出上万片。我始终相信，我如果花五万块钱去买广告，我宁愿把这5万块花在客人身上，让客人吃得好一点。因为客人带客人，这才是最实在的。每道料理都能看出师傅的用心，食材够轻 ，CP 值够高，靠着客人口味相传，小店慢慢累积不少死忠顾客。范凯辰收起年轻时的好高骛远，召回迷失的灵魂。从平淡的小时光中重拾快乐和富足。年轻会有100万就想要做200万、300万的事，现在我觉得说就是把我们现有的生活顾好。